小宝宝睡得好香甜，嘴巴咬着奶嘴，不断吸呀吸，发出声音，好像在打方向灯，模样超级可爱。晚上另一半睡超熟，但打呼好大声，对比女子完全睡不着，无奈录下影片说，以为是谁把摩托车骑进房间里来了，还翻了一个大白眼。打呼声向摩托车加速，真的吵到受不了，该怎么办？起来重睡，起来重睡。耳塞是一个很好的一种方式，稍微叫醒他，叫他侧躺，或者是枕头垫高。另一半狂打呼还能摇醒，但要是碰上这种打呼声，以为是跑车在加速往前冲了，真的吵到睡不着。打呼还是种警讯，代表中风风险可能比较高。相信有70%左右的成年人都有打呼，里面有30%左右还是会有呼吸中止症候群。中风、心脏病发生的危险都比一般人还更高。至少2倍到3倍。有研究指出，如果睡觉时间过短或过长，或是有打呼等睡眠问题多，中风几率会增加5倍。睡眠不足5小时，会比睡满7小时中风几率增加3倍。而如果睡超过9小时，也会比睡满7小时中风几率增1倍。过多过少都不好，长期困扰就得看医生，以免增加中风风险，也让彼此睡个好觉。记者金宪忠、陈安山高雄采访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